2018年马来西亚杯足球赛决赛昨晚在雪兰莪沙亚南体育馆完美落幕。野牛霹雳州和海龟登嘉楼州经过激烈厮杀之后，野牛在点球大战以4-1力挫了对手，暌违18年第8次夺冠。这意味着霹雳州子民明天放假一天。全国瞩目的第92届马杯决赛昨晚8:45在雪兰莪沙亚南体育馆隆重引爆，吸引超过7万名球迷观赛。比赛上半场，登嘉楼的基利在第1分钟闪电进球，以及第41分钟梅开二度建立优势。不过，霹雳队一边后在第46分钟由菲道斯扳回一城。过程中也出现小插曲，网民狠批其中一位球判苏雷斯是大马杯史上最烂的球判，因为他在第55分钟和第66分钟在球员发生争执时，分别对霹雳的杰尔玛以及登嘉楼的利塔发出红卡，引起抗议。比赛随后持续进行，严兴龙在补时第91分钟破门，保留霹雳队希望，总比分2-2将比赛拖入加时。登嘉楼队在加时赛依然领先，法伊兹纳希尔在第96分钟踢球入网，霹雳队在中场前的第121分钟凭借对方球员伊戈尔的乌龙球将比分扯平，3-3沿和，比赛来到点球大战。登嘉楼球员射失头两球，先中4球的霹雳顺利完成大逆转，捧走本年度大马杯。